李良民是一个老实人，他的妻子王佳佳竟然出轨了。不久前，李良民在打扫卧室时不小心打开了妻子床头柜的抽屉，里面竟然摆放着一盒被拆开的超薄无距离安全套，而且是王佳佳最喜欢的草莓味。他和妻子已经半年没有进行过性生活，但他因为出差提前回来两天，却发现了这个无法接受的事实。此刻，一个普通的中年男人身穿围裙，手里紧握着一盒打开的安全套，凝望着床前。过了一会儿，李良民仿佛被电击了一下，缓过神来，他打开包装盒，在床上数了数，还有六只。包装盒上清晰地标注着内含12只安全套。从这点来看，这似乎不是一场一夜情，毕竟所谓的一夜七次郎只存在于小说中。老李，你的脑袋有点绿啊。李良民轻松地调侃了一句，将安全套放回原位，轻轻地合上了抽屉。中国人有句老话，找个老实人就嫁了吧。李良民就是这样的老实人，妈妈眼里的乖宝宝，老师眼中的好学生，从不随地吐痰、闯红灯的好公民。当然，这样的男人基本都是无趣的，以至于李良民都27岁了，都没拉过姑娘的手。李妈妈着急了，再这么下去，儿子只能去做和尚了。李家生活在国有工厂的家属区，后来工厂虽然改制，但工人们基本都留了下来，所以社区附近的居民，不是原工厂里的职工，就是职工家属，彼此十分的熟悉。一听说李家要给儿子找媳妇，邻居们纷纷上门介绍，也很容易理解。李家是个本分家庭，李良民是个老实孩子，是个不错的结婚选择。很快，李良民就认识了王佳佳。仙女啊，这是李良民的第一反应。王佳佳是李妈妈娘家朋友的外甥女，芳龄25，肤白貌美，大长腿，大眼睛扑闪扑闪的。在从小看女工长大的李良民眼里，这是他这辈子看过最漂亮的女孩。并且王佳佳气质温柔，通情达理，对李良民这样换季都舍不得买新衣服的土包子，愣是没有一点嫌弃的意思。李良民自己都觉得对不住王佳佳，佳佳，你长得太好看了，性格也好，我这样一个小记者实在是配不上你。良民哥，你别这么说，我读书不多，也没什么文化，特别羡慕你们这样靠写字就能吃饭的人。王佳佳的大眼睛满是崇拜，电的李良民三魂丢了两魂半，被自己喜欢的女生崇拜，李良民一下子支棱了起来，腰板也挺直了，是吗？佳佳，你不嫌弃我土？我家里是工人吗？王佳佳颤着肩膀娇笑起来，你家是工人，我家还是农民呢，你不嫌弃我就好了。王佳佳略带害羞的夸奖，李良民眼珠子都转不开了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是奢望，虽然李良民不是癞蛤蟆，也没有吃天鹅肉的崇高理想，可如今却有一个白天鹅一样的女孩喜欢自己，这是多么大的福气啊。相处中，王佳佳对李良民表达了崇拜和肯定，不过王佳佳父母表态了，女儿嫁过去可以，但是李家要给王佳嫁在厂区里安排个工作，李良民觉得为难，可男子汉大丈夫，怎么也得给心上人一个保障啊，何况王佳佳这么好。为了媳妇，老李家全家出动，连李爸爸叔叔家的表哥这种关系都找上了。总算把王佳佳安排进了工厂车间做女工，工作编制就是聘礼，顺顺当当，李家和王家成了儿女亲家，李良民如愿以偿地娶上了心仪的姑娘，皆大欢喜，欢乐祥和。婚后，李良民将妻子王佳佳捧在手心上，尽心尽力地承担起家里的一切家务，擦地、煮饭、清洁马桶，样样包办，毫不怨言。他骄傲地说，佳佳比我年轻，我应该多做些，好好疼爱她。这对年轻夫妻过得很幸福，不久后他们迎来了儿子李亮的降生。李良民特别寓意深远地给儿子取名，因为自从娶了王佳佳，他的生活充满了光明和希望，一切变得辉煌灿烂。从回忆中抽离，
看了眼装安全套的床头柜，李良民只觉得自己头上绿得发亮，并且这已经不是王佳佳第一次出轨了。几年前的早上，李良民一觉醒来，发现身边没有王佳佳，问：这么早就去上班了吗？李良民还在感叹王佳佳上班这么早的时候，床头柜上的信封映入眼帘，内容只有短短几行字，简单来说就是王佳佳和自己以前的情人跑了。李良民狠狠地掐了自己的大腿一把，痛得龇牙咧嘴，他还是不敢相信这是真的。为了证实信上的话，李良民旷工去了岳父岳母家。一进门，李良民也不说一句话。王家父母还觉得奇怪，一个劲地问怎么了。他缓了一下，开口了：爸妈，佳佳和以前的男朋友跑了。王妈妈愣了下，一拍大腿就哭嚎起来：佳佳这个傻孩子，那个男人就是个人渣，当年欺负了佳佳还跑了。佳佳当时回来的时候多可怜，小脸蜡黄的没个人样。王妈妈言语中，王佳佳受了天大的委屈。王爸爸厉声打断了王妈妈，又转过头来安慰李民：孩子妈，快别睡了。良民，佳佳是走了吗？你别急，我们这就想办法找他，他回来一定给你赔罪。李良民如同行尸走肉一样的站了起来，走了出去几次，连车门都没拉开，稀里糊涂的开车回了家。没想到一周之后，王佳佳自己回来了。王佳佳哭得梨花带雨，岳父岳母在一旁面带愧色。李良民竟然说了一句：你饿吗？王佳佳哭的声音更大了，一边抽噎着一边说：他骗我，他骗我，他明明有老婆了，还让我跟他去广州，说什么离婚，根本不会离婚。李良民问：佳佳，那你想和我离婚吗？没等王佳佳说话，王佳佳父母齐声阻拦：不能离婚啊，不能离婚，还有亮亮呢。王佳佳突然反应了过来，此刻不是痛骂情夫的时候，而是如何挽留老公的时候。他拉着李良民的手，轻颤颤地说：良民，我对不起你，那个男的骗了我，我也是受害者，我是一时冲动才会这样的，所以这么快我就回来了，我就是放不下你，放不下亮亮。李良民很想戳破王佳佳的谎言，不是因为对方有家庭才跑回来的吗？说什么惦记自己和儿子，但是一想到儿子，李良民心软了。王佳佳抓住了机会：良民，亮亮这么不能没有妈妈啊，你工作忙，谁来照顾他呢？你的爸爸妈妈也会担心的啊。李良民娶媳妇不容易，要是离婚再娶就更难了。一旁的岳父岳母也帮着女儿说好话。李良民想了又想，这亏吃就吃了吧，老婆和前情人出走，李良民认了，对外说王佳佳出去广西旅游了，只要往后都能好好过，为了儿子就算了。李良民在脑子中过了一遍和王佳佳的婚姻生活，看表才发现时间只过去了半个小时，10年夫妻也就剩下半个小时的回忆和两顶绿帽子，愤怒羞耻的感觉扑面而来。李良民想拿着这盒避孕套冲到王佳佳面前，质问他为什么又要出轨，自己对他不好吗？他一个女人还要不要脸？早就听说女人睡过的男人多了，私处和胸都会变黑，难怪自己最近觉得王佳佳哪里不对，原来是这二处出现了变化，自己要离婚，离婚，让王佳佳在厂里颜面扫地。听完李良民的故事，我突然想到之前我在后台收到了一位粉丝的私信提问，他说：我女朋友私处的颜色好深，是不是性经验很丰富啊？日常生活中，无论男女，可能都会对自己私处的颜色所困扰，而网上一些说法就认为女性私处乳头的颜色黑和性经验丰富有关，这有科学道理吗？一，被误解的女性私处乳房颜色深是性经验丰富，摩擦确实有可能会让某些部位的皮肤变黑，如手肘、膝关节长期受到摩擦，会让角质层变厚，皮肤颜色也会比其他部位深一些。但女性私处的皮肤和其他区域的构成不一样，私处皮肤角化程度比较低，颜色的深浅也与角质层的厚度之间没有关系。
女性私处乳房颜色深一般和这些原因有关。一、遗传因素。有些人私处颜色深，有些人浅，很多时候其实是遗传因素导致的，这和有些人肤色深，有些人浅是一个道理。二、性激素因素。女性在青春期之后，体内的激素水平会明显提高，而性激素会促进黑色素细胞的生成，让女性体内的黑色素细胞变多，这就是女性青春期之后私处和乳晕颜色会明显变深的原因。而到了孕期，女性体内的激素波动更大，所以一些女性能发现自己的私处乳晕明显变黑了。三、清理不当。部分女性由于太干净，日常会频繁用护理液等用品清洗私处，碱性含量高的产品容易让私处颜色变深。四、疾病或者药物刺激。在内分泌系统紊乱时，容易引起体内黑色素大量沉积，诱发私处颜色变黑。而一些需要长期使用药物的情况，也容易让私处颜色越来越深。随着年龄的增加，人皮肤内的色素均会发生沉淀，无论是男性还是女性都会有这种变化，这是十分正常的生理变化。生活中，有些女性屁股后面也会有黑色的印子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这也能用性激素来解释吗？二、为什么有些女生屁股后面也会有两团黑黑的印子呢？一、坐久。当人们长时间坐着时，屁股上受力点和支撑面都会增加，这容易导致皮肤变黑。久坐会导致色素沉着，影响新陈代谢速度，最终形成黑印。二、衣物摩擦。日常穿衣时，屁股常常受到衣物的摩擦，使皮肤上的角质层增厚，并引发色素沉积，导致颜色加深，特别是穿牛仔裤的人，色素沉积会更明显。三、肥胖。肥胖的人由于皮下脂肪分布不均匀，容易出现橘皮纹，使局部皮肤的角质层加厚，促成色素沉淀。四、遗传或紫外线。有些人天生皮肤黑，或长时间暴露在紫外线下导致皮肤变黑，私处颜色深是遗传和激素作用的结果，很难改变，但屁股变黑可以改善，如减少久坐，使用去角质产品，锻炼臀部肌肉等方法。今天的分享就到此结束了，愿各位听众朋友都能身体健康，平安喜乐，拥有幸福晚年。